我现在想要去喝个水。好，再去，那你就假装的喝。妹仔，为什么你肚子那么大？你有 baby 了吗？你是有 baby 吗？怎么肚子那么大一个？没有。没有。那肚子里有什么？我那么小，怎么会生 baby？ 你也知道。你最大了，你才会生 baby 啦。你看，我在你肚子，你就生我了，是你很大的。你肚子不是最大的吗？你这样子，以前肚子很大，这样子站着的走，因为你生了之后，我就在肚子里走，然后你就把我生出来，那我就慢慢长大，然后你不是就生我了吗？是吗？是啊，后来我现在没有嘞。